这个女人正在家中烫衣服，忽然门外传来了敲门声，女人还以为是自己的外甥女放学回来了，可一开门，那个曾让她吃尽苦头的前夫就忽然闯了进来，一上来就对着她大打出手，嘴上还念叨着臭婊子，没有我你能过得好吗？满嘴的污言秽语。女人反抗不了，只好向前夫求饶，希望他不要再纠缠自己了。可这个无耻的男人又怎么会轻易的放过她呢？就在这时，女人的外甥女回来了，前夫看着如今已经长得亭亭玉立的外甥女，瞬间起了点坏心思。好在女人及时将外甥女关进了卧室，男人很生气，只好把气都撒在了她身上。前夫把她推倒在沙发上，完全不顾及屋内的外甥女，就想强行和女人发生点什么。女人拼命反抗，随手拿起一旁的电话，直接砸在了前夫的脑袋上。这下好了，前夫更生气了，巴掌不停地招呼在女人的脸上。就在前夫快要得逞的时候，忽然表情一正，倒在了地上。外甥女从后面用奖杯砸倒了男人。就在两人一脸惊慌的以为杀了人时，前夫竟又爬了起来。这次他直接对着外甥女就是一顿拳打脚踢。身为小姨，自然不能袖手旁观，他随手拿起电熨斗，用电线勒住了前夫的脖子，两人瞬间都倒在了地上。前夫拼命的反抗，可他越反抗，女人就越用力。一个女人毕竟不如男人的力气大，眼瞅着男人就快要挣脱了，外甥女直接上前扒开男人的手，并狠狠地咬了上去。三人瞬间乱作一团，没一会儿的功夫，男人就慢慢的停止了挣扎。两人这才意识到自己杀了人，一时间都吓得不知如何是好。这时门外忽然传来了敲门声，女人慌忙的藏好尸体，强装镇定的打开了房门。原来是隔壁的男人听到了打斗声，便好心的过来问他们需不需要帮助。女人思考了一下，便谎称刚才是在抓蟑螂，就打发走了这个邻居。关上房门后，两个女人就商量着该不该去自首。可这时房门又响了，还是那个男人。可这次男人却直接说제 얘기를 듣고 경찰에 신고하셔도 늦지는 않을 겁니다。女人见状便让男人进屋，看到尸体后，男人非常的淡定，看来他早就猜到了房间里发生了什么。女人说是自己干的，和外甥女没有关系，她一直在卧室里做功课，还说自己马上就会去自首。可男人却表示尸体的手上有被咬伤的痕迹，一个人根本不可能做到。自首的话，外甥女也一定会受到牵连。这下女人慌了，她不能让外甥女受牵连，着急的快要哭了出来。男人却说交给我来处理，还让两人相信他，一切都照他说的办。那么问题来了，这个男人到底是谁呢？值不值得信任呢？他又为何要帮助这娘俩呢？这个男人名叫老金，是一个高中数学老师，年近40，依旧是独自一人。在别人眼中，他就是一个数学疯子。事实上，老金也确实如此。长时间对数学的研究，让他整个人都变得呆若木鸡，甚至找不到了生活的方向，生无可恋的想要结束这乏味的人生。可就在这天，小白和外甥女这一老一少搬进了他的隔壁，还给他送来了爱心零食。这两人就像清晨的一缕阳光，照亮了他昏暗的人生，让他重拾了对生活的希望。他开始变得乐观了起来，每天都会到小白打工的餐馆买一份早餐。当然，他尘封多年的内心也有了小白的一席之地。这天晚上，正在研究题目的老金忽然听到了隔壁传来的打斗声。他听着房间内传来的一切，本就异于常人的脑袋里仿佛看到了隔壁发生的事情，所以在一切结束后，他义无反顾地敲响了小白的房门，准备帮助他们善后。清晨，在首尔的一处江边发现了一具男尸，尸体面目被毁，指纹也被烤掉，但是大概可以推算出死者是昨晚8点左右遇害的，也就是11月9号这天。死因是被人用电缆之类的东西勒死的。但是除此之外，警方一时间也无法辨别死者身份。好在刑警大壮在旁边的一个铁桶里发现了还没被烧干净的死者衣物，其中竟还有一个酒店的房卡。警方很快就对在酒店里提取的 DNA 和尸体进行对比，确定了死者就是酒店的房客。此人名叫大兵，几天前刚来的首尔，没有父母，有个前妻叫小白，但是因为长期遭受家暴，2年前小白选择了离婚，并带着姐姐遗留下来的女儿来到首尔生活。这样看来，死者很有可能是来首尔找前妻小白的。鉴于家暴的因素，小白还真有杀害前夫的动机。警察大壮随即就找到了小白，可小白却表示自从离婚后就没有见过前夫，甚至自己的电话也换了，两人一直都没有联系过。更意外的是，当大壮问起小白9号那天他在干什么的时候，小白却说自己和外甥女一起去看电影了，还拿出了当时的电影票，时间刚好是在案发的时候，这样小白就有了完美的不在场证明。但是大壮总感觉哪里不对劲，他甚至感觉眼前的女人就是凶手，因为他注意到小白喝咖啡的时候有明显手抖的迹象，这明显像是勒人的时候用力过猛造成的。可小白却表示是工作的时候造成的，大壮便没有再多问。离开后，他第一时间来到电影院调取了那里的监控。当晚小白确实和外甥女一起去看了电影，而且是直到电影散场才离开。此时同事们都认为人不是小白杀的了，但大壮总感觉哪里不对劲，因为监控中小白的表情根本不像是来放松娱乐的，反而紧张的像是在完成什么任务。
务。于是大壮潜伏在小白家附近，偷偷观察情况。而此时的小白也接到了老金的电话，老金询问了一下今天的情况，得知小白已经按照他交代的回复了警察后，便挂断电话回家了。恰巧被潜伏的大壮看到，为了了解情况，大壮便敲响了老金的房门。可一开门，大壮就认出了老金。随后两人就来到大排档，边喝酒边回忆往事。原来两人曾是高中同学，那时候老金就是个书呆子，还经常遭到大壮的戏弄。一阵叙旧后，两人就各回个家了。可当老金经过小白家门前时，小白忽然打开了房门，毕竟看到老金和警察一起出去的，他十分在意两人都说了什么。还好老金比较淡定，假装还钱给小白，趁机还告诉他警察还没有走，让他别紧张。说完便转身回房了。小白这才意识到了自己的鲁莽，可看似两人表现得无懈可击，但还是没能逃过大壮的法眼。他断定小白是看到了自己和老金出去才如此紧张，于是便决定对小白进行测谎仪测试。小白得知了事情后，独自站在天台上瑟瑟发抖。老金也跟着上来了，并安抚小白，让他不要紧张，一切都实话实说就好了。最后小白在老金给的安全感之下，忐忑的来进行测谎测试。测谎师循序渐进的问话，一切都顺利进行。当测谎师问到小白9号那天有没有见过前夫的时候，小白思考了一下说没有。测谎仪上的波纹没有任何变化，测谎师自然认为就没有继续的必要了，人都没见过还怎么杀人，当即就结束了测谎仪式。屋外的大壮不乐意了，立马闯进来质问测谎师为什么关键的问题不问，还大声的质问小白： 당신 김철민 죽였어요? 김철민 죽였냐고? 야, 너 뭐야? 아니요, 안 죽였어요. 거짓말. 虽然测谎仪器上的波纹出现了异常，但是大壮并不是专业的测谎师，而且在那种情况下，正常人的回答波纹应该都会出现异常，所以大壮最后的测谎并不算数，小白也就被其他警察送走了，还保证以后都不会再打扰他了。事情发展到了这里，小白的嫌疑基本算是洗清了，老金和小白以及外甥女的关系也越来越亲近了。小白甚至还给老金送了条围巾和贺卡，老金瞬间感觉自己就是世上最幸福的人。可事情真的就这样过去了吗？不发生意外的话，或许是的，但是没有意外是不可能的。这天，小白曾经的一个追求者再次找到了他，两人一起吃了饭，还贴心的开车送小白回家。这一幕恰巧被老金看到了，老金心里十分不是滋味，但什么也没说便上楼了。而大壮那边虽然在小白身上什么都没查出来，但他还是不死心，同事都劝他去寻找新的嫌疑人吧，还说小白一个人不太可能完成杀人，现有的证据表明尸体是后来被运到江边抛尸的，小白也没有汽车，总不能打车抛尸吧，除非有人帮他，所以杀人者更像是个男人。说到这里，大壮忽然有一刹那感觉是老金帮小白杀的人，但是想想老金这个书呆子，头脑严谨的要命，根据自己对他的了解，老金也根本不可能杀人。虽然这样想，但是大壮还是再次找到了老金，他没有提任何关于案件的事，两人只是一起喝酒叙旧。第二天，大壮在老金家的地板上醒来，可无意间翻起桌上的一本书，却在里面发现了一张表达谢意的纸条。大壮有些疑惑，但是没有声张，他感觉老金很有可能恋爱了，那会不会是老金帮助小白杀人或者隐瞒真相呢？带着疑问，大壮主动引导老金去小白打工的餐馆买早餐，期间接到电话，大壮问小白借纸笔，却发现小白给的纸条正是和老金书中一样的。这时那个追求者也来店里买早餐，大壮又敏锐地发现了老金眼神的异样，自此他基本断定老金是陷入爱河了。至于他和案件有没有关系还不能确认。出来后，两人经过一个隧道，期间一个流浪汉还奇怪地观察着两人，大壮一脸的纳闷，但也没多想，全当流浪汉是个疯子。回去后，为了证明自己的猜想，大壮调查了老金案发前后的去向，发现案发前2天老金请了1天半的假。随后他就再次找到老金询问，可老金却表示自己当时感冒请假了。大壮没有继续追问便离开了，但是他感觉老金肯定隐瞒了什么，因为他了解的老金不会因为感冒这样的小事就请假的。而此时的老金也意识到大壮开始怀疑自己了，那他会怎么做呢？让人想不到的是，老金竟偷偷烧掉了小白送的贺卡和围巾，还偷偷跟踪小白，并拍下了小白和那名追求者约会的画面。只是他不知道，小白其实只是想和追求者撇清关系。让人不能理解的是，第2天，追求者就带着被偷拍的照片找到了小白，小白立马意识到是老金在威胁追求者，于是当晚他就找到了老金，质问他为什么要这么做。他原以为遇到了个值得信任的人，没想到刚出虎穴又入狼口。老金和前夫一样，只是贪图他的美色。老金非常的沮丧，但也只是赶走了小白，说再不回去外甥女该着急了。只是第2天，老金的举动又让所有人大吃一惊，他主动找到那名追求者打了一架，并被当场抓住。更意外的是，来到警局后，老金竟主动承认是自己杀了小白的前夫，和这次殴打追求者的理由一样，两人都是他爱情路上的绊脚石。可大壮始终不相信老金说的话，他认为老金不是会轻易杀人的人，他逼
逼着老金说出真相。可老金却说，真相就是如此，哪怕你不相信，等你找到证据，查出了真相，案件也应该完结了。见老金如此坚决，大壮也基本放弃了。但是很快就接到了一起报案，隧道下的一个流浪汉失踪了。那一刻，大壮联想着那天流浪汉的奇怪举动，他仿佛明白了一切。找到了小白前夫入住的宾馆老板，再次询问后，大壮总算弄明白了一切。大壮带着老金留给小白的信，再次找到了小白，他向小白说出了自己的推测。小白之所以能通过测谎仪测试，是因为前夫其实是8号晚上被小白杀害的，而老金为了彻底给小白脱罪，竟找到流浪汉在前夫的宾馆住了一晚，留下毛发等线索，然后又在9号晚上杀害了流浪汉，并毁掉其容貌和指纹。在江边发现的尸体其实就是流浪汉的，酒店房卡也是老金故意留在现场的，为的就是让警方认为尸体就是小白前夫的。真正的前夫尸体在哪里？估计只有老金自己知道。大壮虽然弄清了一切，但是找不到真正的前夫尸体，案件只能按着老金的剧本走。大壮离开后，小白看着老金留给他的信，这才知道老金为他付出了多少，甚至最后老金殴打那名追求者，也只是想确认他是不是一个值得托付的人。信中老金让小白忘了自己和整起事件，好好的活下去。那一刻，小白崩溃了，他义无反顾地冲向警局，可押送老金的汽车已经开走，他拼命的追赶，却还是错过了。他知道这一别，也许就是一辈子。车上的老金同样哭得像个孩子。